嗨，大家好，我叫阿姑，来自老挝，家到中国，科北航班。现在越来越热了，前几天呢，我才把辣椒切至中瓦，我过来拿水饺，因为现在呢特别热。在中国这边条件好，如果热了可以开风扇吹吹，如果再热一点可以开空调啊。但是我连家那边连电风扇都舍不得买啊。昨天给我妈妈发信息，因为昨天是母亲节，我发信息问候我妈妈，然后我问那边天气热不热，我妈说早上的话还好，上午比较热。我问我妈怎么不开风扇啊，吹吹。然后我妈说舍不得买，就算买了也舍不得开，就怕费电啊。因为我连家那边电费要比我们这边贵一些电费的话一度电差不多1-2块吧。像我们河北这边一度电只有5毛。但是我们那边用电也很少，比如做饭啊、烧水都是用柴火来烧。所以一个月，如果我妈一个月用30-40块钱，她就很心疼。有的人在用呢一个月还不到15电呢，因为我们那边用电很少。没有空调，没有风扇，也没有冰箱啊。洗衣机没有家电，所以用电比较少。有的人用一个月还用不到15电。如果我妈妈那边有电视一个月就用了20-30多电，我妈都很心疼得很。我和我老公说，我连家那边天气那么热，我妈连电风扇都舍不得买。我还没有开口说想给我妈妈买一个电风扇，但是我老公说电风扇也要不了多少钱，他说让我在网上给他买一个，鼻子离到老挝那边，然后再让妹妹到老挝那边来拿。前段时间我也说想给我妈买一台小冰箱，也要不了多少钱，但是我妈说不用买，然后我也没有买，因为我们那边电压没有中国这边高，电压低，像我们晚上看电视的话，有时候还带不动电，灯帘也没有中国这边的亮。在我们老挝那边，就算天气再热，都没有人用空调，也舍不得买，也买不起。不像中国这边，每家每户都有空调，有的一家安了2-3条空调都有。但是我们那边电压也是带不动，因为电压低不像中国这边电压高。我们老挝那边如果条件好的话，就买电风扇，但是没有人用空调。不管天气多热，就算我给我妈妈买电风扇，我不记得她都舍不得开。像中国这边一个月电费低，我连家那边1年有时候夏天的话中国这边300-400一个月，因为开空调天天开空调，一天开到晚上了，所以也比较费电，所以我连家那边一个月的电费30-40块钱，我妈都很心疼了。我给我妈买一台电风扇，我还没有告诉她，如果告诉她，她又说不让我买买了她也舍不得开，怕浪费电所以到了我再给我妈妈说，
让我妹妹到老挝那边来拿。今天视频到这里了，如果你们喜欢阿姑的作品呢，可以帮阿姑点赞，点一个小红心给阿姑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